人一辈子也就是这几十年，高高兴兴、快快乐乐、乐呵乐呵得了，挺好。天下没有什么比开心更重要的。有时候跟朋友聊天也是，你有心眼窄的，心窄的都不行，什么事别扭。我说你大可不必，犯得上。然后你看我就是心宽。要但凡心窄一点，这些年好，我坟头草得这么高。我跟你说，就是靠着心宽。其实天下事就是如此。你现在你恨的都不行的一件事，2年后你回头瞧，你非得恨自个儿，我有病啊！当年是。所以说，走出焦虑其实就是一个心态的问题。